以岁之政，以月之令，贤家尔福，兄弟俱在，已成厥德，皇狗无疆，受天之庆。这第三关本有定时，但侯爷与我共同商议，对此关做了修改。虽不合理智，但寄托了侯爷的殷切期望，还希望世子永作如玉君子。 琢磨无惧，恪守本心，不忧，不乱，不疑，磊落立于世。燕林，不敢有负父亲与先生之教诲，并铭记于心，恪守己身。官者，礼之始也。成人者，为人子，为人弟，为人少者，先行孝。 垂手，加官。